在更年期呢，我们还会出现一种问题，也是大家不好意思提的，就是我们哈哈一大笑或者一咳嗽出现漏尿这个问题。那遇到这种问题呢，我们现在也有解决的办法啊，不要都不好意思或者难为情。有些人就说我年龄大了，我不要到女儿家，我也不要到儿子家去。实际上有一些问题就是我们生活的不便利，我们因为有漏尿现象，这个在我们医学上叫压力性尿失禁。这个问题我们现在有办法解决，就是比较简单的，大家在家里就可以完成的，叫提肛运动啊，又叫 Kegel 运动。这种运动呢，就是我们肛门收缩啊，保持3秒，收缩1、2、3，放松1、2、3，这是一种运动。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收缩保持6秒，就是收缩1、2、3、4、5、6，放松。做这2种运动，我们每天从0开始，坚持到每天200次，明显能改善我们的症状。当然还有办法，就是您可以到医院来做物理的治疗，就是在医院来做康复治疗。我们可以做电刺激加生物反馈，当然我们医院还有磁刺激治疗，这些都能明显的改善您的症状。说的这个问题是需要您在早期或者说比较轻的时候来做康复治疗加您自身的锻炼。如果说您的情况比较严重，已经出现严重的阴道前后壁的膨出，或者说严重的直肠壁膨出，就是有些人可能会出现痔疮啊，严重的痔疮，或者说严重的子宫脱垂的话，那我们是需要做手术治疗啊，需要做手术治疗来解决这个问题。所以说跟大家说，有病要早点治，更年期会出现问题，我们提早的进行预防和干预。